夠膽講咧，鄭元暢大部分嘅 fans 咧都係因為睇完惡作劇之吻之後中意佢啊！呢套劇咧年初先喺韓國播啊，咁但係而家影迷會嘅人數咧已經去到20,000人啦，仲犀利到佢都冇乜點唱過歌啊，但係就攞咗 Mnet 音樂節嘅最佳海外歌手獎，咁受歡迎佢都好識做，亦都專登咧搞咗個影迷聚會同 fans 見下面啊！自从偶像劇《恶作劇之吻》在韩国播放后，台湾人气偶像郑元畅在当地的名气可以说是扶摇直上。这次他除了获邀出席当地乐坛极具代表性的音乐颁奖礼之外，他更会首度和韩国400多位 fans 见面。讲到这次首尔之行，郑元畅都表现得非常兴奋，还说会继续努力拓展自己的事业。我觉得我会珍惜每一个工作机会，然后其实我不敢对什么工作很奢求还是什么的，因为其实在韩国这边的话我也算是刚来这边，所以我觉得还是抱着就是谦虚然后认真的态度，我相信就是很多机会是留给准备好的人，然后我会在我的工作表演上面会很努力的。啱啱打入韓國市場就備受關注同愛戴，鄭元暢都感到自己好幸運。而佢話作為一個專業嘅演員，唔應該被尺度規限自己嘅演技，所以佢話點都會盡量配合導演嘅要求啊。其實作為一個演員，其實應該我作為一個演員，我其實沒有什麼尺度的問題，就是沒有尺度這兩個字，因為其實很多戲劇的拍攝或者尤其電影好了，電影它讲求的是生活跟写实，然后你不可能穿着衣服拍床戏啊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很多裸露的问题跟尺度，我觉得只要是剧本的需要，然后基本上我身为演员的话，我就会去完成它。郑元畅呢次虽然系首次嚟到韩国，不过其实佢对于韩国嘅影坛都不知几了如指掌。佢除咗大赞朴赞郁导演嘅作品好有水准之外，佢仲大爆自己系韩国女星全导演嘅 fans 添啊！我喜欢全度妍，然后他之前拍了《你是我的命运》这部电影很感人，我就几乎看了这部电影以后，我就可以跟着剧情的高低起伏，然后我的心情就随着高低起伏，甚至还可以感动到落。完成咗呢次韩国之行之后，郑元畅就话佢要翻去台湾进行一连串嘅宣传活动，而喺12月底仲会嚟香港同香港 fans 聚一聚添。